徒儿。师傅，有事吗？等一下李大哥还要找我玩呢。以后不许跟李大哥玩。为什么呀？李大哥对我可好了。就是不许。师傅不要对李大哥有偏见嘛。他有什么好的？他每天都给我买吃的，师傅万年宅，整天待在家里都不出去。走，为师带你买吃的去。Boys, Mississippi boys, in the city boys. I like the pretty boys. Rocky, Rocky.